提起大熊猫，人们便会想到它那憨态可掬的可爱神态以及独特的生活习惯。然而有谁知道，对大熊猫的了解却是从一个在地图上永远也找不到的地方开始的呢？1980年，由原中国国家林业部、中国科学院以及世界自然基金会签署了一份协议，决定在四川卧龙自然保护区内开展大熊猫野外生态学研究。从此，中外科学家便踏上了探索大熊猫的神秘王国之路。其实，早在1978年，就已经有一些中国科学家在四川卧龙的臭水沟区域对大熊猫展开研究。熊猫爸爸张和民就曾亲历了那个时代。当时是我们老专家辅警处老师提出来的，因为修好以后，他们说跟这个野外研究站取一个名字。他们这个时候正走到那儿去提水，数那个步子，水坑那个地方到我们棚子51步，所以他说那我们就叫Wuyipeng吧。从此大批中外科学家来到这里，使Wuyipeng成为了一个小小的学术中心。美国首席科学家乔治·夏勒和中方熊猫专家胡锦处、朱静、潘文石、王学全等，从1981年至1986年在Wuyipeng用无线电追踪器对大熊猫行为进行了长期的跟踪研究，在当时曾引起全世界的关注。Wuyipeng的工作是非常艰苦也非常有意思的事情。当时我们在山上有20多个人吧，每天早上很早起来，然后吃点东西，然后就上山去，整个一天都在外面，要晚上才能回来，非常非常辛苦。有时候是整个一身呢是出的汗，然后和外面的冰雪结合在一起，你身上穿的衣服像铠甲一样，走在路上也是咔哧咔哧的响，非常非常辛苦。但是每天晚上回来以后呢，都坐在火塘旁边，大家一起把今天所见到的高兴的事儿啊，碰到的野生动物啊，发现的熊猫痕迹啊，大家分享。今天这条向着森林深处蜿蜒盘旋的羊肠小道依然是通往Wuyipeng的必经之路。37年间，从著名的野生动物学家乔治·夏勒，到中国大熊猫研究第一人的胡锦处，再到熊猫爸爸张和民，他们都是从这里开始追寻大熊猫的足迹，向全世界揭开野生大熊猫生活的神秘面纱。85年初还是大雪覆盖，整个是一片白雪皑皑的时候，下午5点多钟吧，我们从山上二道坪那个地方走下来，刚刚走到灶棚旁边，这下一个熊猫就跟着我们回来了。我们非常吃惊，这一个年轻的熊猫很漂亮，跟着我们到了我们的火塘里，我们坐在那旁边，然后它也坐在旁边，然后从那以后它再不离开我们了，它自己住进了我们的帐篷，把我的帐篷也占了。它当天晚上还跑到我的床上，睡到我的床上，我那床旁边就挂了一个先进工作者这么一个奖旗，所以它就在那儿还在我的床上拉上粪便。我们当时一点都不讨厌他，非常兴奋，每天我们把吃的都给他，他也非常有记性，你在哪儿给给他吃的，他就会找到哪儿来找你。所以啊，从那以后啊，他都每天出去晚上回来，我们每天也可以跟着他走到离他很近的地方，比如说他坐在那儿吃竹子，离我们就只有5米，我就坐在那儿看着他，然后做记录，他吃什么竹子，吃了多少，喜欢哪些部位，把那些痕迹和数据都给记录下来。然后晚上呢，我们回来以后，尤其是他回来的晚一点，他会到我们的火塘里面来看看我们在不在，然后我们要不在，他要想吃的东西，他会到我们住的帐篷里来，所以那以后他就成了我们的朋友。2008年，汶川8.0级特大地震发生后，Wuyipeng曾经遭受了严重的破坏。后来，在香港特区政府的无私援助下，Wuyipeng得以重建，
并焕发了新的生机。新建的武夷棚具备了更好的科研条件，这个电也挺方便，什么电话啊、WiFi 啊，什么都有了，都是多条件是多好的，比以前就好多了。每年就是中国大熊猫研究中心就来搞科研，他们经常来，最长的时间要待上半个月以上，最短的时间一个礼拜。当年风华正茂的科研工作者，如今大都已进入了耄耋之年，但在他们不畏艰辛、开拓进取精神的感召下，一批批年轻的科研人员前赴后继，继续沿着这条通往武夷棚的羊肠小道，行走在大熊猫野外科研保护工作的道路上。年年岁岁花相似，岁岁年年人不同。曾经悄无声息的平凡故事，经过岁月的雕琢，孕育出了一种平凡的伟大。